6月18日是台湾女子组合 SHE 成员 Ella 陈嘉华39岁生日，她在社交平台贴了一家三口在家的庆生相，相入面见 Ella 老公赖思祥准备了蛋糕和花，而仔仔敬宝就和爸爸妈妈一起派心心之余，又和 Ella 一起吹蜡烛，表情多多，非常抢镜啊。另外 Ella 还分享了仔仔唱生日歌和献吻的片段，认真 sweet 啊。Ella 留言话：谢谢大家的生日祝福和礼物，希望大家也平安健康。有 hashtag， 敬宝很会把所有人的日子都变成他的生日。队友 Hebe 田福恩都有留言祝 Ella 生日快乐，他话：爱你哦，希望你天天快快乐乐的。收到咁多人的爱和祝福，相信 Ella 今年生日一定好满足了。